快面。好啊，嗰度我講咯喎。咁我哋跟住嚟呢一隻歌咧，叫做《殺中妻》，咁亦都係各位所熟悉嘅一把傳中劍個故事嚟嘅。咁咧係講到男主角咧誤娶仇家之女為妻，咁佢後來咧就要奉佢媽媽之命，要殺死佢呢個太太，所以咧就能夠同仇家斷絕關係，專心嘅係康扶漢室復國嘅。哦，咁樣啊！是啊，他們是恩愛夫妻，很難落手的，真的。那我們現在掌聲歡迎陳達強先生、葉慧芬小姐。
最平安是家山人亡，声声清清红雨响，真啊难啊共菩萨心马长。今日嘅信女王下应，我发疯疯发紧啦。身不苦，心最苦。
冇，我话公主，你早晚品嘅什么神，念嘅什么经啊？哦，睇求神拜佛，讲将出来，驸马爷又要见笑啊！公主但惊宝法。
你何所问？听直说无妨。吾家有细仇，婆婆其冤头血浆，感恩仇家何名姓？贼子归处在何方？这个嘛。仇一言难尽讲，吴家仇恨吴家事，无需公转问天长问天长。驸马言差矣。妾是吴家人，我当为吴家上，纵是仇。Oh,
天请帮忙，再生一副样，不要一点情招难其相，爱念坚，恩情靠老后，好替父说恨，舍命护看波。
吐上苍，痛思烈肝脏，难应红旗一段。